大家好，大家好，今天跟大家聊一聊多人的这个访谈节目，访谈节目是怎么设置的？对，我是何生生，我是小一。所以小一，我们今天聊一聊怎么样能做一个多人的采访，用一些比较平价简单的设备。对，因为我们有一个访谈节目嘛。对。三四个人讨论这个一个话题，对，然后我们非常注重内容，但是与此同时我们也想把我们的画面做得相对专业，相对有点像圆桌派的那种感觉。对，所以圆桌派它是四个镜头嘛，对吧？因为每个人好像都有一个专属的镜头。我觉得圆桌派应该不止四个镜头了，可能更多，而且人家都是那种长枪大炮。对，在一个很大的高大上的一个地方录。那咱们通常都是在家里面，咱那个节目叫三言两语，大家可以去不温不火的这个 YouTube 去看一下。就是咱们所以是在朋友家，那首先地方就非常窄。对，我们的地方一般可能也就是客厅这么大了。哎，对，那所以咱们的条件也很有限，那咱们的设备肯定也不像人专业这么就是专业，所以我们就是。是，我们都是用一些可能大家常见的家用的镜头啊、相机啊，还有包括一些非常普通的一些灯光去打造我们这个节目。哎，对，那话说的设备就是。再怎么样，如果我们想要四个级别，那肯定要四个，至少四个相机。四个相机，那其实相机来说呢，我们这里有一个6300索尼的，这是个半幅机。那么配它的镜头呢，我们应该是会用这个一个90毫米的这个索尼的这么一个，其实是个微距镜头，放在上面大概90×1.5的一个半幅呢，大概是135左右。那其实我觉得就已经满足了一个机位的需要，因为它大部分都是特写嘛。对，因为我们拍的那个节目，大概好像就只接到上半身啊。对，所以说135其实是很好的一个机位。非常好的。然后另外呢，就是我们有 A73 现在正在录，所以没办法给大家看。配的镜头呢，其实就是 Tamron 的2875，这个镜头在这个网上评分很高。那因为索尼 A73 它这个小尼是用小一是用尼康是用佳能，我是用佳能，那我也简单跟你说一说这个索尼的它这个 A73 这样的机器，它也可以用半幅录制，所以如果2875如果真的75端不够长焦的话，那其实可以设置成半幅，所以你是可以调整它，对，你可以就是决定用半幅还是全幅去录，是吧？所以75如果是半幅的话呢，大概也是100左右，而且它的半幅的这个素质也是非常好的，因为它也是用 6K 压缩成 4K 的。那么等于我们这就有两个机位了。那再有呢，我们就是用那个小一你的佳能。对，我有一个佳能的 5D2 嘛，一直都没有更新，然后配的一个镜头也是24105的一个长焦的镜头吧，105也不错了。105也非常好的。对，所以说咱们的设备是 5D2 也是可以录视频，当年也是非常厉害的。但是 5D2 有一个不太好的事情是大家可能最多也就只能录到十几分钟吧。对，所以这就是我们每次录好像都要就是快到数分钟的时候要切一下。对，我们本来想的是说一镜到底，因为访谈节目其实一镜到底的话会给人一个不一样的感觉。对，不过就因为设备有限，可能中间多少会就是掐一段，所以录节目好像经常会有这样那样的问题，但是我觉得你只要说得好其实都还这么回事，因为现在大家都还是非常注重内容嘛。对对对，内容好的话大家可能也会原谅我们有一些小小的那个瑕疵。所以我们主要的是三个镜头和相机，那通常第四个呢就是另外一个朋友的尼康，它是一个尼康的中低端的一个半幅的一个，我记得不是很清楚，好像是 D7200， 有点像 600D 这种佳能的，但它的那个镜头非常，因为它平时拍鸟嘛，它镜头也是100-200，好像更长焦的那种，所以他们拍起来都不错，但是他们像这种单反的5D2啊还是尼康，它都有一个比如说只能录15分钟，对，或者是它的这个追焦，就是它对脸部的追焦，那个时候还没有这么高级的一个系统，但是我知道这一台机器我们现在录的这个就可以追这个脸部的焦段，不管你怎么变它都可以追焦。 对，这个我觉得还是挺不错的。对，然后就是当然我们除了相机也要有灯光，因为你光是相机自然光的话是很难去拍出这个效果的，所以说
何老师来介绍一下我们的灯光。灯光呢，其实待会儿我们可以去现场去再给大家看一下，就是灯光我们通常会放两盏灯，其实两盏我觉得其实已经够了。像小鱼刚才说的，你在家里拍或者是在一个办公室拍的话，它总会有一面是有亮光的，如果你不加灯的话，那可能有一面就是逆光，或者感觉四面看上去很奇怪。对，就是有的时候如果你不加一个人造的光在这边的话，就会有阴阳脸的那种效果嘛。对，但我觉得灯是有一个很大的难处，我们一直在克服，或者说在找一些方法去克服，就是它可能会出现在我们镜头里，因为我们镜头毕竟不够那么长。对，有的时候我们还是要就是把那个灯架起来的时候，那个灯座会到那个里面，所以这个时候就是需要找角度。对，这也是挺困难的一点，因为我们灯就是因为我们场地有限嘛，你不可能说像很多在体育馆里录，那你灯可以放得很远。嗯，那这个你灯离得近就都是靠墙了已经。嗯，然后你的三脚架又架在边上，然后就很不容，就非常就是不容易说哎一个这个灯的这个杆子不录出来，反正是挺。所以等一下我们一起去现场看看我们是怎么设置的吧。我觉得也是我们摸索了一段时间，对，得到了一个最优的方案。对，然后还有就是关于这个收音，嗯，我觉得也是非常的关键的，毕竟四个人聊天嘛。对，就收音，我觉得非常非常追求音质的话呢，你可以考虑弄四个无线麦克风，这样带小毛毛那种，哎，带小毛毛那种，就是每个人的声音都可以用一个音轨去录，嗯，那这样的话你可以把四个音轨合在一起。当然也有一些比较简单的话呢就可以用一个录音笔，那它可以设置一个角度，说哎我要180度收音，嗯，那你可以这样去收，但是你要考虑好了，说话声音大的，说话声音小的可能要放在哪一边，要考虑清楚。嗯，那还有一种呢，也是我们用的呢，就是用一个这样的一个这个叫高压力的，对，炫酷这么一个录音麦克风。因为这个录音麦克风呢，它在后边呢，它有一个选择是可以四周收音的，所以它就不一定是单向收音，啊，看到了，对吧？嗯，所以这个放在中间的时候呢，就非常容易把各个人的这个音量收进去。但是还是有两个缺点，第一个缺点就是它的这个收音也是四周收音嘛，所以谁的声音大一点，谁的声音小一点，你没有办法单个调，你只能说有意的说，可能离的说话声音小一点人近一点对，对，然后说话声音大的人呢远一点。还有一个不太好的地方呢，是这个呢是用 USB 供电的啊，所以你要连个电脑，所以你要连个电脑，这个电脑还不能进入休眠状态，就有点麻烦。有过几次就是突然间它就没有声音了。我也试过比如说用 iPad 那种，嗯，这个插上去供电，但好像没有成功，我试过好几个都没有成功，嗯，所以目前来讲只能用放个电脑在边上。这就为什么大家如果去看那个三言两语，是不是你就能经常看到一个笔记本没有关上没有合上，就这么半掩着在那儿。不过通常好像也我们镜头应该很少收录到这个，对，也很少，只有在全景，可能我们有的时候录到一半的时候会找一个朋友帮我们录一个全景，对，在那个时候可能会大家看到一些我们桌上的摆设。不过我觉得这个应该都算是小的一些问题，嗯，都是可以去避免，或者说去在片子里剪掉。对，反正我们对收音选的是这个，然后摄影大概这样了，嗯，我们其实可以去现场看一看。对，我们今天约的是3点的，大家一起录一个节目。现在已经两点了，现在已经2:30差不多，我们就出发吧。好，走起。好，我们现在看一下何老师正在 set up 一个其中一个机位。对，我们有四个机位，然后看一下这四个机位怎么样啊？这个是一个机位，你要保证你能拍到斜对面，但斜对面拍不到你，所以就不太容易。给大家看一下我们的拍摄的整个的全景。哎，别要说团队，但我们团队一员。快点展示这些颜值。然后这个是我们要用的连接话筒的电脑，刚才已经说过了。然后我们的电脑会摆在桌上，然后这边是另外一个机位，然后现在只是简单的设置一下。然后这边还有一个机位，应该在这个位置还有另外一个机位啊，我找到了找到了，在这儿还有另外一个机位。然后这个大概就是我们现在先预定的一个设置。对，等一下电脑连上给供电，然后这边呢它需要下来，然后连接到这个
连接到这个相机上，然后进行收音，所以还是连接到一个主要的相机上，对吧？对，连接到主要的一个相机上，嗯，然后有一个非常长的一个加长的一个线，一个月换两次。那现在看到的是何老师在测试那个耳机，是吧？然后我们再听一下，对，声音非常好，好吗 ？OK， 我们基本上可以了，然后这么长时间，哇塞，可以录一下吗？我调一个好一点。给你拿这儿。哇，好棒。